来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一张图表的使用。好，我们多看几次就会了哈。灌汽车冷媒，你一定要发动引擎，这基本的哈，引擎要发动。来，你的 AC 键一定要打开，要亮灯，好，一定要打开，压缩机才会运转。你的风速一定要开到最大风，好，风速最强。那你要把你的温度转到最低温，记得哦，这每一件事一定要做到。好，发动引擎开 AC 转最大风，转最低温。那最低温有些人的最低温是 LO， 有些是16度，一定要转到最低温。那再我们来看灌冷媒，就是看压力值就好了。好，看压力值就好，都不用担心，照我的图表做。压力值我们只看最外圈黄圈的 PSI 值，来这个哦，叫起来黄圈 PSI 值。哦，你拿到表就可以看到 PSI 值，这个 PSI 值是所有冷媒表都一样有的啊，大家一样的这一个值。那这就是最外圈喽，这里我们只看这个最外圈。哦，里面的都不要看，因为它是综合表 ，R22 的也可以看，哦 R410也有 R134A 都可以。我们看一个最均衡的 PSI 值，来从这边0开始。哦，那这边有写到 PSI 值压力值30到40之间，正常值。啊，这边30跟40之间，所以如果你先接上去之后，它在这个区间，你现在汽车的压力是正常的，你就直接给它灌进去了，好，直接可以灌哦，哈。那如果今天你的压力值来到40至50之间，表示你现在的气温室外温度很高，好，现在夏天炎热，或者你的车库比较热，或者人在室外比较热，通常压力会偏高一点，在这个区间，好，这个区间，那建议你可以泄气到40，再灌下一瓶冷媒，也就是说你灌进去，它可能会超过压力值50，如果 PSI 压力值高于50，这就是压力过高咯。这个50一超过，压力最高了，好，最高了，太高了，你一定要泄气，泄到40，泄到40再去灌下一灌，泄到40再去灌下一瓶，啊，先泄。那这边啊，你泄到40是为了安全。那我们正常的程序就是先灌冷媒止漏剂，如果你有买冷媒止漏剂，冷媒止漏剂先灌，灌完我们再来灌 R134A 的冷媒。